春天里那个百花香，浪里个浪里个浪里个浪，河岸的太阳天空照，照到了我的破衣裳。浪里个浪，浪里个浪，穿过了大街走小巷，没为了吃而为了穿，日夜都要忙。浪里个浪，浪里个浪，没有钱也得吃晚饭，也得住间房，哪怕老板娘那个坏模样。浪里个浪，浪里个浪，遇见了一位好姑娘。啊，春暖花开，阳光明媚，鸟语花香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我周围的花儿吧。哈哈哈，八婆把青菜种成了花。一颗蝴蝶兰种了三年，第三次开花了。蓝莓树也开花了。今年又有很多蓝莓吃了，有机的哦。野花呢，也争先恐后，露出了笑脸。Jasmine, mm-hmm. 我的老同事杨玉芬也在北京唱起了老家的采花调。让我们来一起听听啦。给大家唱一个甘肃通惠的小曲《采花调》。正月来采花，花未开；二月来采花，无花采；三月来桃杏花儿开，要采那个当梅四月来，五月来石榴赛马老，六月来荷花水面上飘，七月了秋风吹丹桂，要采那玫瑰花八月来，九月了月季花十火，十二月腊梅花迎冬来，一年四季有花采，只要你采就能采。唱得真好。对呀，一年四季都有花采，只要你
愿意采。啊，看花儿不用走远，我们村里的花儿就多得看不完呐。山茶花开得最久，我最喜欢。墙角旮旯到处都是盛开的鲜花，映山红也叫杜鹃花，随处可见了。夜半三更哟，盼天明，盼冬腊月哟，盼春分。盼得哟，红军来，岭上开遍哟，映山红。岭上开遍哟，映山红。岁月静好的背后，是俄罗斯入侵乌克兰，许多热血青年成了炮灰，无数平民百姓家破人亡。